死对头家里破产，沦落到酒吧当女模，我特意赶去嘲笑，用钱轻拍他的脸，给哥哥表演个擦边，这些钱就归你了。可他不配合，被经理狠狠教训了一顿。夜里，他遍体鳞伤敲响我的房门，我好心扔给他一瓶药水，擦吧。谁知死对头竟解开纽扣，有着骚气十足的舞姿，直到他把我摁倒在床上，说够擦了吗？不够的话，我还有更擦的。我才明白过来，这也不是不行。柳如烟破产了，听兄弟提起这个消息，我大笑一声，立马买机票跑回国内，哈哈哈哈哈！一想到兄弟说柳如烟沦落到去酒吧当起了女模，我就忍不住放声大笑。作为他的死对头，这我不得好好去落井下石一番。飞机落地后，我马不停蹄直奔酒吧。柳如烟破产的消息不保真，但最近风声频出，听兄弟说柳如烟这阵子突然把她心爱的包包、化妆品都给卖了，还有人经常在一家酒吧里看到她在上面卖场，有货，包包都卖了。我一看这架势，十有八九是真的呀。车上我催得着急，司机开玩笑问我这么着急去酒吧，难不成捉奸去啊？我微微一笑，不，我去点女模。来到酒吧，我一进去就看到在台上卖力唱跳的柳如烟，她戴着鸭舌帽，裸着上半身，跟随音乐的律动做出动作，那脸蛋，那身材，此时不入视频，更待何时？没想到啊，没想到，柳如烟你还是个假正经。以前她穿衣服恨不得把扣子扣到脖子上，现在却敢半裸出现在众人面前。欣赏完柳如烟的一番表演之后，我随便找了个地方坐下，点完酒，柳如烟换了一身衣服再次出现。她一个抬眼注意到我，似乎有些惊讶，但很快就当作没看到我走向一边。但我可不会放过她。柳如烟，听说你家破产了？我上前拦住她，调戏道：没钱的感觉不好受吧？堂堂柳家大小姐，竟然沦落到酒吧当起了女模，滋味如何？五颜六色的灯光在闪烁，我看不太清柳如烟脸上的表情，只能感觉到她的视线落在我身上。你不该来这里。她抓住我的手，要把我往外面拉，我偏不肯离开。你这是自尊心作祟，你不想被我看到你这样狼狈的样子。爷啊，工作又不分高低贵贱，不就是当女模吗？你怕什么？柳如烟语气冷了下来。不周，我有点想笑。六大小姐丢面开始急了，好想看到她生气却又无可奈何的样子。可是灯光太能闪了，这对长途跋涉回国没能睡觉的人来说很不友好。我低下头揉了揉有点酸涩的眼睛，身旁响起柳如烟有些紧张的话语。我的意思是，这里源杂乱，不适合来这里。这是在担心我？不对，她肯定是找借口支走我。我抬头对上柳如烟无措的表情，咧嘴一笑。我辛辛苦苦坐10几个钟的飞机跑回来，不就是为了来这里看你吗？柳如烟一愣，我嘻嘻一笑，不然我怎么能好好嘲笑你呢？柳大小姐。柳如烟的脸瞬间黑了下来，我拿起一早就准备好的钞票拍在她的脸上，凑近她说：你给哥哥表演个擦边，这些钱就归你了。哈哈哈，我这样折辱柳如烟的样子一定很帅，真应该把我兄弟带过来，让他给我拍下这一幕。从刚才看到柳如烟在台上唱跳时，我就眼馋她身材很久了，之前听她吹，一直以来居然还藏着掖着，可恶，竟然偷偷卷我。像刚刚那样，你把衣服脱了，给哥哥擦一个，把哥哥伺候满意了，钱不是问题。说着，我又靠近了几分，顺便给他看了一个女模扭着身体擦边的视频。柳如烟眼神晦涩难懂，你竟然喜欢这样子的？这话我就不爱听了。什么叫这样子的？说的像我眼光很俗气一样。我就是喜欢，怎么了？我上前去扯她的衣服，少废话，你既然沦为了女模，就要听客人的话，赶紧脱，赶紧给我擦一个。一双大手制止了我的行为。柳如烟怒喝：不周，你把我当成什么了？我眨眨眼，这个问题问的，除了当成死对头还能是啥？毕竟从小到大，这人就没让过我，处处和我作对，惹我生气的事更是没少做，难不成还是好朋友吗？我反应过来，哦不对，我还把你当成了女模。柳如烟似乎很生气，她深深看了我一眼，转身就迈着大长腿走了。不是吧，有钱都不赚，看来还是不够穷。这钱你不想赚，有的是人想赚。被柳如烟的身材勾起兴趣，我大手一挥，点了10个女模。瞧瞧其他女人，看我出手这么大方，很识趣的就挤了上来，多有上进心。哥哥人美心善，要不要多买一点酒，支持一下我呀？哥哥你的皮肤好好，吹弹可破，嫩的能掐出水。哥哥你刚从国外回来啊，那肯定很累吧？我给你捶捶肩，我给你捏捏腿，还有我，哥哥我可会跳舞啊，我跳给你看。要不说美色害人呢，在他们一通夸奖一下，我简直抵挡不住。买，都买，把我伺候好了，小费只多不少。我左拥右抱，好不快活。只是这样快活的享受没能维持多久。柳如烟的出现打破了这一方欢乐，她把一个女模手里的酒杯砸在地上，一声不吭地盯着我。不得不说，柳如烟这个人惹我生气是很有一手的，新仇旧恨加起来，我都被气笑了。柳如烟，你别又当又立的，给脸不要脸。柳如烟一言不发，上前拽住我的手腕，就要拉着我走。被摔碎了酒杯的女模站出来拦住了她。姐妹，这么抢生意不太好吧？其他几个人也帮腔。是啊，你自己不愿意伺候客人，可别拦着我们赚钱了。没看到客人不愿意和你走吗？强迫人家做什么？我饶有兴趣地望着柳如烟，谁不知道柳大小姐金贵无双，最看重自尊了。可她却只是冷冷看了他们一眼，不再作声，有点新奇。这模样颇有点虎落平阳被犬欺的意味了。我内心升起来的气无端消解了一些。柳如烟望向我，酒吧里的人手脚不干净，听我一句劝，离开这里。我还没有反应呢，那几个女模就不满意了，眼看着要闹出矛盾，我站了出来，花了点钱把那群女模解散了。他们拿了钱，眉笑颜开的说了几句好听的话，就离开了。唯独那个被摔了酒杯的女人深深看了柳如烟一眼，才不依不舍的离开。可惜了，那么好的按摩手法，我都没能享受多久。听见我的呢喃，柳如烟脸色变了又变。可惜什么？顾周，几个月不见，你变得这么肤浅了？不是，我贪图的按摩怎么就肤浅了？我不悦道，关你屁事！你坏我好事，害我损失了一笔钱。虽然我并不把这笔钱放在心上，但这是一个很好教训柳如烟的借口。挑着她的下巴，我摸向她的脖子，我就是肤浅，所以你给我擦个边，就当做是对我的赔偿了，如何？手下的触感极佳，没忍住，我偷偷捏了一把。柳如烟像是被碰到了什么开关似的，发出一声惊叫，耳根红的要滴血。我顿感新奇，正要再试一试，没等我做出下一步动作，柳如烟擒住了我的手腕，声音低哑：顾周，我没想到你会变成这样。听后，我心中一股无名火升了起来。这话说的好像他对我多了解似的。我推了他一把，
我变成什么样也不关你事，三番两次坏我好事，你不愿意伺候就算了，我要和经理投诉。说完，我没再理会柳如烟，找到经理投诉一番，我恶狠狠瞪了一旁站着的柳如烟，拿上包包离开了。回去路上，我和兄弟吐槽发生的事情，这才后知后觉，经理当时表情难看的那个样子，似乎蛮生气的。我问兄弟，柳如烟应该不会有事吧？兄弟回得很快，放心吧，顶多把他骂几句，不会怎么样的。我放心了许多。最好经理狠狠骂柳如烟一顿，挫挫他的锐气，看他还敢不敢顶撞我。兄弟问我这次回来还出去吗？目光触及这句话，我的思绪被拉回到2个月以前。说起来，我出国的原因和柳如烟这个狗女人脱离不了关系。我和柳如烟一直以来的关系算不上太糟糕，但也说不上很好。我自认为我们是死对头关系，但兄弟说我俩的相处模式更像是欢喜冤家，虽然我并不赞同。我和柳如烟从小学就认识，这么多年过来，我喜欢什么，她就跟我抢什么，打打杀杀，直到今天，表面关系都还过得去。但2个月前，在一个真心话大冒险的局上，她说的一句真心话令我感到无比的生气。那时，柳如烟被问到对待暗恋者写的情书，她持有什么看法？要知道，柳如烟长得好看，家世又好，从初中开始就有源源不断的男孩喜欢她，大家都想知道她是什么态度，我也不例外。直到我看到她俊俏的脸上头一次浮现出那么明显厌恶的表情。柳如烟扯着嘴角，我最讨厌的事情就是别人送我情书，那一瞬间我心绪翻飞，委屈不甘涌入心头，愤怒占据我的脑子，我当场怒而拍桌，你这是在践踏别人对你的心意。柳如烟当时是怎么回答的来着？她冷笑一声说，你这话说的，难道别人喜欢我，我就一定要喜欢他了？后续嘛，场面就有点难看了。我和柳如烟大吵了一架，第2天我一怒之下飞去了国外。